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溪。现在的污染比较严重，所以说保护肺部健康就显得尤为的重要。那么我们除了日常的保养之外，还要注意平时的饮食。那么什么食物才能止咳化痰清肺呢？一、罗汉果。罗汉果被人们誉为神仙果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止咳、养生润肺、去除口臭的功效，而且对烟酒过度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咽干口渴等效果尤佳，并且可以调降血糖值、控制血糖，可保护嗓子，可以缓解风热袭肺引起的声音嘶哑、喉咙不爽、咽痛等症状，可用于肺火燥咳、肠燥便秘等症状。购买罗汉果时可以选个大的、形状圆的，最好是摇不响、咳不破的。因为罗汉果需要烤干，所以一定要选择烤好的罗汉果，否则容易出现发霉、生虫等问题。二、白萝卜。中医认为白萝卜色白属金，对应五脏中的肺，其性甘平，味辛，具有下气、消食、解暑生津的功效，能缓解便秘、消化不良、痰多等等。白萝卜性平，对脾肺皆有好处。吃萝卜配合白糖、姜丝可治寒咳，配合菊花、金银花可治热咳，配合银耳、百合可治燥咳，配合山楂、麦芽可治积食咳嗽。除体虚咳嗽使用补药时不能食用，其他时候都可以吃。三、冬瓜。冬瓜具有润肺生津、化痰止咳、利尿消肿、清热解暑的功效，可以缓解暑热口渴、痰热咳喘等症状。冬瓜润肺消热痰、止咳嗽，凡因为风热而患有咳嗽的人都可以选择用冬瓜煨汤食用。冬瓜籽具有清热化痰的效果，而冬瓜皮洗净后加水煮沸饮用，则能缓解咳嗽。但是因为冬瓜性凉，所以不建议生食、多食。以上3款食物都具有止咳化痰清肺的功效。另外一定要注意身体的保暖，要远离有害气体，一定要多喝水，多吃新鲜的水果和蔬菜，避免吃辛辣刺激性的食物，尽量戒掉烟，要适量的锻炼身体，少吃一些甜食，不然会加剧咳嗽，影响肺部健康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大家还有什么可以止咳化痰清肺的小妙招，可以评论在我们视频的下方，下期见。